最近，王一博和黄渤老师共同主演的电影正在热烈拍摄。王一博骑车的路透爆出，王一博骑自行车和摩托车的样子差的也太多了吧？骑摩托车霸气侧漏，骑自行车可爱呆萌。是不是都以为是王一博酷炫的骑着摩托车的照片啊？没想到是呆呆的骑自行车吧？骑的还是杭州的小红公共自行车，哈哈哈。大热天地把脖子的奶膘都热出来了，不过王一博看着也比之前结实多了，这次录街舞的时候应该不会再咳嗽了吧？附送几张王一博平时骑小车的图片，真是可爱到爆了。我不允许还有人没看过白色的一博，干净阳光的大男孩，充满了青春的气息。大家到时候记得去看热烈哦，支持一博之后的电影《我和我的青春》、维和防暴部队、长空之王、无名、电视剧《冰与火》。